照过来，照过来。这间公司老板说，我们上班轮班制，每日8小时，加班利多，有加班费和免费晚餐便当，帮你月省超过1000元。不定期聚餐，老板常请客吃炸鸡、披萨、饮料。上次老板才请吃享食天堂，就算没有女朋友，你也可以幸福肥。欢迎加入我们，我们靠近双和医院与锦和运动中心，经营项目有代理经销。KIA 起亚汽车，德国马牌轮胎，稳健经营近30年。现在我们诚征汽车维修技师、半技师。工作内容是汽车维修保养，录取3大条件：有实务经验，有汽车维护与丙级技术士证照，有汽车驾照，起薪上看3万以上。定期考核，考核过就加薪，有全勤奖金，还有年终奖金约1个月，有劳健保与劳退、团保。老板说，我们是服务业，好脾气、高 EQ 的人，一定能如鱼得水，我们欢迎你。